大家好，这里是华夏术语，感谢关注。911 Operator 是一款模拟911接线员工作的游戏，在游戏中，你是需要快速处理各种警情和险情的接警员。你不只需要接听求助电话，你还需要对险情做出适当的处理，比如提供急救指导，亦或是在需要警方、消防人员、急救人员到场处理的情况下，合理分配警力。别忘了，电话那头的可能是一位面对自己奄奄一息女儿、心急如焚的父亲，或是一名意图不明的恐怖分子，甚至也可能只是想弄个大新闻的恶作剧小鬼。急难当头，你如何抉择？喜欢这款游戏的朋友，快来华夏术语下载体验吧。No, thanks. I hope we'll get here soon. All right, the officers are coming.